因为我们大会用比较多的云端服务，但是我要问一下各位哦，你平常在做一些网站，很多不是都要求你注册吗？你都用真的吗？你不该老实的时候怎么这么老实？你怎么都提供真的？这样你收到垃圾信的机会也是很多啊，不是吗？所以收到垃圾信应该的，不能怪人家。所以下次记得这个关键字，你怎么可以不会？你看，我说你可以不使用，有没有？信箱皆可抛啊。所以如果他要你注册，你也可以用我时间到自动销毁的啊。那我比较常用的是10分钟的，10分钟之后自动销毁，这不是新的哦，这不是新的那些什么服务，而是已经存在很久，只是大家很少用到这个而已。好，你可以用这个 Google 一下，你就会找到很多。我平常是比较常用这个10分钟的，哎，比较常用10分钟的。那也有部分是属于什么？就是你进到这边，他就给你一个信箱，你只要在上面直接做留，就是做回信的动作、收信的动作跟回信就好了，就这样子而已。那另外还有一个比较特殊一点，就是你可以指定时间，一定的时间，最长的话好像是2个月吧，还是1个月？1个月，哎，就是1个月之后自动销毁。好，所以我们稍微看一下这个吧，Google 一下，来点一下，有没有一早就找到很多？好，那我就找10分钟的啦，因为我觉得10分钟大部分都够。好，进来之后有没有产生一个信箱的？就在这边。好，然后呢，你往下走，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封这个信已经进来了？他就会给你一个欢迎信嘛。所以你如果要收信、要回信，就通通都在这个界面里面直接做。就跟你线上收信一样，现在大部分大家都线上收信嘛，有没有？你还用 Outlook 的？现在除非在公司或办公室，不然大部分你在外面通常都是透过 Web 的界面收信比较多嘛。对，就像这样子啊。啊，万一10分钟还没收到呢？神呐、啊，再给我10分钟，这样可以吗？反正如果有需要啦，你就这个页面不要离开，你的这个信箱就会继续存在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所以等一下，我们如果用某些服务，你觉得我来玩一玩就好了，还不认识对方，不要给真资料嘛，这样比较安全，不是吗？跟他握握手没关系，但是呢，你就用这个就可以了，好吧？OK 哈。